你是来刺杀太后皇上的？是。对不起，我已经决定以身取义。难你知道，武家上下现在有多少侍卫兵丁吗？我知道，你不会成功的。不论成不成，我都要试一试。你会没命的。我来之前，已经做好了玉石俱焚的准备了。 革命可以不顾我，不顾自己，但你不能不顾其他人。星夜，你在哪里动手都可以，但绝不能在东原动手。慈禧和光绪这一路上都有带刀侍卫，一旦让他们进了紫禁城，我就更没有机会下手了。所以，吴家东原是最好的刺杀地点。 上下几百口人都会被你株连九族。赵白石已经知道你的行踪，他让我一旦看到你就立即想到禀报，他甚至把怀仙带走了做人质。你放心，我已经想好对策了，绝对不会伤害到你和怀仙。 还有整个吴家东院的人。什么对策？啊！啊！